家好，我是您的购物专家卓一。真的买一条好的毛巾真的有这么难吗？我相信很多人看雪妮儿的那个浴巾哦，看了很多档的节目都还没有下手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家的毛巾很多，可是都不好用。今天给大家推荐，真的不管在触感上我们是第一名的柔软，不管在吸水力，不管在这整个的柔顺力，在这个好用的方面，我们都是第一名的。到底有多好用？一样把我们雪妮儿达人先请出来了，我们欢迎罗哥。罗哥你好。嗨，卓一好，全国的观众朋友大家好。真假的？那我就讲，到底买一条毛巾有没有这么难？真的。而且他一直都没有下手，到底我们的毛巾真的厉害的地方是在哪里？真的好，我们有10天的鉴赏买一群，你买回去你都可以试用哈。妈妈家里面我们都有毛巾跟抹布。对啊，家里很多、那一般的毛巾抹布你都会碰到一个问题啊，你看它、这样汤汤水水湿哒哒的，对不对？然后一般我们毛巾啊抹布啦、它本身它吸水力会比较差，不管什么就越擦就越湿，还是一样花花的。妈妈，你甚至拿海绵来擦，它还是一样吸水力都比较差哈。对。但是你看看呢、我们今天有雪妮儿擦干爽吸水芯，它不一样的地方在哪边呢？它的吸水能力真的非常非常的强，只要轻轻松松划过去，能够准过水无痕，去过去安尼哒哒哒。真假耶！它效果真的是非常非常棒，擦到哪边，它快速马上就给你干净到哪边，按起轨当有。说真的，它比卫生纸还吸水。真的很干。你看哦，你看这个卫生纸，它最老实，不会说谎话。你看哦。今天是有到大哈，那当然我们吸水力强到什么程度呢？你看到我们刚刚吸了这么多水，我们还可以再吸。刚刚吸了还要再吸。我现在把它摆在这个盆子里面，这有一盆水哦。妈妈，你眼睛不要眨哦，你看它吸水速度多快哦，它快速可以将水分有没有？马上十几就把它吸上来了。一边，请大家注意它的穴位哦，它越来越低，越来越低，就这样把它。吸的干干。我们呢强调雪妮儿的历史纤维呢，它是像万根的吸管一样，它可以快速的将水分完全把它吸干。水在哪里？妈妈，你给它把水都吸起来啊。然后你看看干巴巴的，啊水在哪里都没滴哦。啊水在哪里？妈妈，你眼睛不要眨，我现场把它转出来哈。你也要眼睛张开开，嘴巴张开开。哇哈哈！你来帮我们加点水。哪一条毛巾做得到？没有办法吸这么多的水，讲真的啦。对。然后呢，好用的地方不仅如此而已哈。像家里面呢，我们像一般啊，如果家里面像沙发或者是床铺，对不对？是啊，如果说假设了哈，不小心哦，那整盆水啊，如果这样子打翻了，妈妈你真的要伤脑筋。为什么你知道吗？因为这个水分呢，它会渗透到底层去。是。这个底层你。没有把它做处理的话，它马上会有坏味道。是的，可是雪妮儿超干爽吸水，因为它速度真的很快，把它丢下去，你看看，它瞬间有没有？旁边水就师姐就给它抓过来了。我没有动它呢，也没有拍它呢，你看它吸水能力真的很强。所以它真的就是专门在吸水的。哇，那水呢？你看哦，水吸起来在哪里呢？你看50%的水分呢？你看哦，跟着我手在这里哦，妈妈眼睛不要眨哦，还是一盆水哦。都没有压哦。水在哪里？直接放哇。水你看看。人讲干那快了尔呢，对啊，人讲水挂落地拢拍水回，拍水真正是在进步啊。像这个你看啊，把它摆上去，是是是，然后这个时候你记得赶快给它压一压，它就好比吸尘器一样，它可以将底部的水分彻彻底底快速的都吸上来，是，而且吸到效果你会吓一跳，妈妈，我们用眼睛来看好不好？你看看它的效果差多少，你要画吗？哎呦，不对，啊两个颜色呢，一个是干的，这有没有搭理啊？一个是湿哒哒，哎，怎么差那么多？所以差非常多，这表可是。我们前面表面干爽而已啊，你看啊，我们连底部，这个底部都是干的，打打打，好过前脚，好过后尾，真的，你看，所以它吸水能力真的非常的非常的强啊。如果妈妈你看不清楚的话，来，你注意给她看一下哈。我们做一个更严苛的吸水实验哈，来，这个呢是让我们看得更清楚、更明显哈。来，你看到我现在把这个水珠哈，直接的滴在这个布上面，然后一般如果你碰到不吸水，它会呈现水珠状。所以我们就好像把笔，好像说身上的水分呐，或者说头发上的水分一样吗？你看，来，它吸水速度真的很快，有没有？它马上就可以将水分把它吸上来。所以妈妈，你每天在家里面，我们要做哪做家事？我们要洗。要洗澡嘛，我们要擦头发嘛。那洗澡一定要洗头。对，因为那你洗完头之后，你的头是不是一定会很湿？是。那很湿的话，我们是不是都会用吹风机去吹？吹很久，就吹老半天。我跟妈妈讲，这个不是左一杯个熬肉哎，我想这个东西真的在你洗头发，你就很明显的感觉到它真的很厉害。一般我们女孩子洗完头，你都要擦头发，擦很久，吹风机要吹更久。可是雪妮儿吸水浴巾，它就是专门什么？可以治哎，专门吸水的，可以快速的把头发上的水分。吸得干巴巴的，这个东西是妈妈你回去可以自己来做到体验的。是，不只是这样子，擦头发好用，洗澡好用。我跟大家讲，它的吸水力实在是太惊人了。家里有小孩子的人更一定要记住，它不但不会掉，不会勾痧，对不对？而且不会有那个牙牙龈的那个屑。不只是这样子，但有的妈妈就会说啦。我们家我们现在哈，不是说只有那个大方巾、小方巾，我们还有这个大浴巾。对。啊，家里面妈妈你洗完澡的时候，你看看，一般是不是？这是传统的大浴巾。那我们今天的大浴巾。
巾呢，我们尺寸哦，让我比两下这条啊，来听一下，看我买下来，我们的大浴巾，你看看啊，这个拉起来，哎，很大一条嘞，而且它是双面的织法哈，一边是柔软，一边长毛，一边短毛。是，重点来，一条好用浴巾哈，我们买回去吸水很重要。一条700多块钱呢。对呀，啊，我现在呢，现场这边呢，我准备了1500CC 的水啊，这1500CC 哦，我直接把它倒上去哦哈。然后来看一下它的吸水能力到底有多强。哎，洗完澡的时候，我跟你讲，1200CC，你敢喝1500就丢啊。对啊，我们强调吸水能力真的很强啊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哈，吸水能力要强到什么程度呢？来，记得来，左右，我们现在做个 PK 好不好？一起就对了，一起来，你看哦，我把它摆上去，对吧？吸水速度真的会真的非常的快，你看嘛，那个自然的力嘛，一般他排的，是，马上就快速就吸下去了。啊，你的水嘞？马上啊，它速度非常的快啊，它可以快速将水分呢100%完全吸干。哇，这多精巧，告诉你，它就是专门在做吸水的。是的，所以洗完澡之后，妈妈洗头洗澡是不是身体都很湿？那湿的时候，你真的就需要一条很好用的大浴巾来吸水。你看那样水分就完全给它吸干了。你的水怎么不见了？没有啊。好我的来给大家看哦，所以你一般是一般的传统的浴巾哈，来你看没有？为什么你家的浴巾，爸爸洗完，妈妈洗，妈妈洗完，小孩洗的时候，后面的浴包巾都是湿的，因为它的吸水性是不够的，所以得擦擦滴，擦擦滴。可是你看我们专用的快速吸水浴巾有没有？就是不一样。所以在吸水力上，我们就已经是很厉害了。不只是这样，对不对？我们还有更厉害的。来，我跟你讲哈，像我们现场做这个实验，你看哦，我现在把整盆水这样子泼哈，像我们这样浴巾如果用久了，有没有？你不要把它丢掉哦。这个先生拿去洗车有没有超好用的呢？真的很好用，你看哦，浴巾直接把它摆上去啊，它的吸水速度真的非常非常快。我们强调了我们雪妮的纤维纤维的纤维哈，它真的是非常非常的细，而且它吸水效果真的非常非常好，它的夹子大大大，效果真的很棒，真的。是，连这样子都可以。我跟大家讲，不只是这样，记得浴巾回去你都很能用，不管最基本就是洗澡嘛，哈、洗澡擦身体非常的好用。再来呢，你不管擦头发，我就刚刚说的，我们就是专门在做吸水的浴巾，所以在擦头发呢也是非常非常的厉害。但是我提醒大家，你用过以后，当然你也可以用来做什么？当然做吸水用的厨房抹布都可以。所以我们今天我们有送你小方巾啊，其实你平常是小方巾，你要擦拭桌面都可以，做家事妈妈你就拿来吸水，它的吸水能力非常的强，而且我们到家，我们针对玻璃，针对老公的眼睛，我们是一个完全不会掉棉絮，也不会勾纱。当然说到勾纱，很多妈妈就说你真的不会勾纱吗？因为我的指甲很长啊。我跟你讲，很多妈妈都知道哈，浴巾用毛巾用久会怎么勾纱？我们现场用梳子做实验，妈妈你去各通路，你随便到任何地方去买那个毛巾或浴巾，没有人会做这个实验给你看。这个是证明什么？证明这一条毛巾、这一条小方巾、这一条大浴巾，它到底好不好用？传统。会勾纱，会起毛球，会掉棉线，对不对？来，那我们现场梳给你看了，这个呢，你收到货都是一模一样哦。记得妈妈家里面有梳子，不要客气，就拿起来给它梳，给它刮，它保证不勾纱，不起毛球，它不会掉棉线，而且最强调一点，它就经久耐用。哇，所以你管理安利走的第一个，我们好用、耐用，而且不容易勾纱。不只是这样子，我跟大家讲，我们毛巾甚至连部落客哦，部落客就是专门在写文章的，都不是我们自己 PO 的。他就说，你看我们这一次又买的东西，他买什么？他是在某购物台买雪尼尔毛巾，然后他说，因为一般家里的毛巾都会掉屑，大人不会有感觉，从小朋友的手里面就感觉得出来，所以他买了这个号称柔软超吸水不易勾纱，他回来试试看，对不对？他回来第一个，他先看价格之前是1260块钱，是，这是达赢1160，15件事组哦，有没有？但是他觉得很划算，因为传统的要300块钱，可是会不停的掉毛屑，我们的呢完全不会。再来触感，他说我们的非常什么很轻很柔软，所以呢，他觉得雪尼尔毛巾是很 OK 的。再来针对吸水性，他说真的蛮吸水的。现在洗完头发擦一擦，吹风机再吹一下就可以很干了。至于会不会勾纱，这个部落客很严格哦，他特别还去拔雪尼尔的毛，真的不容易勾纱，对不对？所以他给他什么一个优等，不只是这一个优等哦，连下一个部落客也说优等，很多啦，像这个有没有一模一样，对不对？他做了几件组，15件组，他说了哈、他说买一条好的毛巾真的有这么难吗？之前忍很久都不买，这一次真的买了，到底划不划算？第一个1260几件组，15件组，我们今天多少钱？990。是16件。
线组，而且它用过之后的评价，是的，不管莱纳鞋垫子试用一擦镜子 OK， 试用二洗完澡有没有擦干，触感非常柔软，试用三擦头发有没有擦得很干，试用四有没有擦眼镜走过不留水痕跟棉絮，试用七连婴儿的头发都擦得干干净净，给他几个赞，赞赞赞赞赞。所以用过的人都说赞，当然我们今天给大家一定记得买，又要买我们正宗的雪尼尔，是我们有中国啊民国商标注册，在外面我们一条多少钱？大条的，我们看大条就好，大条几条了哇塞，660块钱。是的，来给你几条？两条。我跟你讲，我们看一下组合好不好？来，你看一下，我们的组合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大组合。哇！光两条大条超值组合，你看几条699，两条就已经超过这样的等级了。观众朋友，你今天就当做买这两条，我们今天多少钱？990，其他就划算了啦。跟你讲，不管是插头巾或者是我们的小方巾，通通送给你。重点，今天买的妈妈朋友还要再来。今天呢，我们首次加码，再送两条中巾让你带回去，这样总共是16件的组合。全部16件，是的，990，打你只要。妈妈说啊，我没有用过，可不可以试用？我们今天呢，来小方巾，我开放一条，直接体验，不用还。还可以体验。我直接送给你一条，是，不要还给我。也不要还了。你觉得整组哈，像布洛克一样说，哎，好用，满意，你再整组给他留下来。告诉大家，绝对会物超所值。今天给大家光2条990块，之前是1260珠宝公司2条就1200块钱，今天990块钱超值16件式的组合，把握机会，加油打电话。